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孟医生课堂。我们是由多个医生组成的自媒体团队，我是主持人王斌。今天我们来说一说感冒后咳嗽不止。感冒是每个人都经历过的，但为何上呼吸道感染时，感冒症状好了，但咳嗽却持续很久？其原因可能是下列几种情况。第一，气道高反应。感冒后呼吸道黏膜损伤，气道的炎性细胞及炎性介质增多，使气管对各种刺激，如冷空气、油烟、灰尘，呈高度敏感状态，气道高反应性也随之出现。气道的高反应性容易导致咳嗽，所以稍有冷热刺激、油烟刺激，空气中灰尘就会咳嗽。而夜间迷走神经兴奋性增高，即便没有任何其他刺激，卧床后口水流过咽部就会诱发咳嗽。第二，为了排痰，感冒后咽部炎